嘿，大家好，这是 Linux 未来原神的游戏视频。现在呢是正式进入了 2.8 版本的尾声，这边这个横洞蟹化嘛，这个字念应该是这个版本的最后一个活动任务了。这期计划呢是把这个活动任务做一下。另外呢，刚才那个地方还是看是有一个最后的宝藏的一个新的世界任务，那个任务呢我不太清楚是具体什么时候刷出来的，好像是跟可丽岛那个叫什么金苹果群岛，我记得好像登陆进来的时候派蒙说是那个什么大肉丸说是找我们有事儿。我猜可能是大肉丸之前他有一个什么寻物航行还是叫一个什么什么的任务，那个任务可能是我猜你做完之后多长时间会触发。总之是这期吧，这个是这么一个计划。这是我要找谁对话，怎么有一个西风骑士也在这儿，你是什么情况？哦，这两个人是一起的。19个部件，另外这个活动任务没有配音，我猜是比较酱油的那种。蒸汽鸟日报这个东西之前有听说过吗？怎么感觉这个日报跟之前是云锦的他的一个相关的什么任务，怎么感觉为什么感觉会有点让我想起了那个。洞蟹核心，哦，这边是说到什么采访，是才回想起了当时那个云锦好像也是要去采访什么的，所以是让我联想到了那个新闻社是吗？所以这边是要捡东西还是要？这是什么营地啊？为什么这么多的爆炸品？居然没有炸坏。你怎么过来了？
还有话吗？动力源。这是什么？泽维尔，这个名字为什么看着有点眼熟？这是什么？凤丹亭吗？这个字念，差点，我一瞬就是它一出来的，我第一时间读的是可立镇。这个人是谁？我们应该是有见过。踏贝莎，他是在那个帮我们修踏贝莎那个人吗？哦，踏贝物语好像之前是最后还要让我们去拍一个电影那个。踏贝物语跟那个在踏贝莎修那个什么熔炉还是什么东西的是一个人？又是一下扫成了可立镇，没了。可以呢，看一下这个东西，等一共有六个。对，这样这个东西，我记得当时官方在预告的时候是稍微的看了一下，感觉应该至少还，这个怎么？哇，这个这么难操作，就是至少吧，它的原理也算是比较好看的，就等于是看这些。棍子嘛，它们之间的距离，像这种小的齿轮，应该是离得很近的话，放小的；然后离得远一点的话，像这个五好像离得比较近，好像不对，这个也不对，六应该是差不多。哦，这个就直接好了，好吧？至少记得当时官方的那个。预告的时候，当时至少是看了一下，感觉这个还算是比较好理解的。这个会放大齿轮吗？这个哪里有大齿轮可以放？好像一号没有用。我要在3号放一个中齿轮，让它转起来。然后这个5号放一个什么样子呢？这个太小了。这个不够，那就是放7号，7号也不够。
这个层数有问题。好，这个可以转。7号可以转吗？这个6为什么可以转？哦，6跟这个接上了，那7可以接个中的，就接个上面来。哦，是这个样子，好吧。就等于是这个上下层是有点不太清楚。这个5看着这么空，就是放一个大的。这个怎么？我希望可以，就是它是 3D 的，你可以用鼠标的右键或者是中键，可以让它这个画面可以去转动。这是下层，双层齿轮，这样这个转起来了。这么看吗？这个查看双层的时候，我怎么看下边的东西呢？2号放个中的，1号再放个小的。这个结构不太对。6号。然后是4号，高度不太对。就等于是重点应该是这个3号的这个东西是吧？3号为什么放不下？这样呢？就等于是我需要用一个4号可以吗？等于是这个东西可以传到双层齿轮的话，可以传到上位。然后4号大的好像安不上去，这个可以按到7号腾点位置出来。才对，这样，这个样子，这是个什么？这个是你没法动的，还有一个大的双层齿轮，好吧？那这个1号位，这个没有用。可以这么转，这个应该是对的。这个2号位可以放这个吗？可以放这个吗？这个放5号位，啊？这个转的好晕呐、啊！就等于是这个东西会把这个玩意儿放到上层，啊，我要想办法从上层给它再转到下层，这个应该是一个下层的东西。我先把这个拿走，就等于是3跟2是画，3是什么？3是在下层的，2的话呢？2放不上。就等于是3，我必须放这个。那4的话，4放个中的，这个5我改成这个行吗？哦，就等于是这个里边是比较短的啊，
那四号能改个大的吗？四号改成大的，变成这个样子了。我有一个想法，五号换成一个普通的齿轮，四号这个样子，然后三号我改成这样子的，这么着转。二号能放 C 到下边吗？这是我要先 C 二号吗？我重置二号，我可以直接 C 这个吗？这个二就是 C 不进去，好吧？这个如果是，这是在，这是下层，这个是上层。就是这个是下层的，我觉得这个东西有点太，由于是你没法转这个板子，太难了，也不是太难，就是不太好理解。这个是下层，等于这两个是下层的，然后这边是这个装置是会把我强行的弄到上层的，也就是我要想办法怎么着再回到下层。这个东西我可以，这什么呀？这我可以反过来吗？这个为什么不让我反过来？可以这样子。三号我想放一个大的，这是在楼下，这等于是四号的这个东西我要反着的，但是又盛不下。那就是五号我放四号，但是我给它翻过来，四号可以放一个下边的吗？这个好像对了。二号能放什么？五号跟四号连接，为什么是我理解错了吗？怎么为什么这么难感觉？其实现在这个状态倒是可以更好的理解了，就是相当于是理解发生什么，就等于是二号这个下边是一个小的，然后是上边。五号的这个东西，我看只能是接一个四号这个大齿轮。如果我把四号拿走，这个我希望你直接能摁住了，给它拽过来。这个好难操作啊，这个是不够的。那如果是五号，我给它换成这样子的齿轮，这么飞，四号放到上面来呢，是这么飞。三号我放一个这个齿轮，这么翻译呢？但是下边是这么飞，二号放不下去。我觉得可以有一个想法，是我先看看怎么能把这个三号跟二号先给它连起来。就是这个我是没法变的，这个东西是只能这么连。那等于是四号的话，我用这个这么连；五号的话是这么连。这个怎么连上去呢？这个能连上吗？这个没有挨上啊。这个没法翻转吗？
我 miss 了什么？这个是什么？损失是这么连，跟这个五号没有关系。啊？这问题是我想翻转的，但他不让啊。这是上层的，就是我现在看的是下层，虚了的是上层的东西，那就是上层这个样子，这个是正样子。哦，就等于是我是被这个游戏带歪了，好吧？我算是理解了，但是我觉得我的一个最大的一个问题就是，如果我这边我拖鼠标。我可以把这边这个板子，相当于是转过来一个 3D 的一个视角，我可以看的话，那我觉得应该是会更容易一些。不过现在我倒是知道了这个上下层那个东西，我估计可能就是查看下层，然后所有东西是虚影子的话，应该是在上层，至少是可以知道。我觉得这个应该是被锁住的，然后这两个东西的话，五号位是这个可以安，三号位是安不了。就等于是我五号位这个是固定的，这两个是固定的，这两个都是下层吗？那四号位有点怪啊，二号位呢？我估计可能这两个位是要放一个这样子的齿轮，就等于是现在是我要想办法到上层去。四号位我安这个是什么样子？安不了，安这个呢？这个三号位可以安个什么东西吗？三号位可以安一个，这个翻转不了。我觉得是五号位哦，三号位的下边是这个东西，那就是把五号位改成这个东西，得是我要想办法传到这边来。二号位改一个这个，这是怎么在转？四号位能接上吗？接不上。五号位能接上吗？我觉得最可能的还是应该是五号位这么转。再看一下。五号位等于是我要想办法连到五号位上边，上边的话呢是这么样是连上了，这样子的话呢，等于是这个二号位的东西我给它换成这么的一个下边的东西。对，我觉得刚才我没有第一时间看出来的原因，还是这边我没有能读懂这个图的一个就是上下层的一个关系吧。我猜可能还是要不停的这么来切。这个游戏的解谜，我觉得还是可以，但它的表达方式吧，我觉得有点不太好，而且操作起来，我希望就是你直接可以直接拖过来，这边你或者你点一下这个，然后你这是什么玩意儿？啊，你点一下这个我点也没有用，我必须按到这边来点，这个实在是有点奇怪。这主要是在两个都转起来吗？这个转起来了。这个的话，我猜它应该不会是这么简单吧？我猜可能要这么绕过来。这个安个大的，七再安个，这就没有意义了。嗯，
是吗？我先试试往左走，这个一能怎么连上？一就是转不起来，这我想让这个转，我只能是这样子，然后这个东西可能会用到。这个东西能用的话是要上层连，7号位可以这么连吗？这个完全没有用，这个4号位就是一个中齿轮。那7号位换一个这个，这个是变成了这么一个东西。等于是下方如果跟6号位连的话是这么可以连，但是这两个又连不到啊。这个2号位可以放个大的吗？就怎么感觉这两个是没有用的呢？这个就提示一下，这是干什么的？没有用，就等于是我的这个移动的方向是对的，因为这边是完全这两是连不上的。就是我要想5号位的话，我有一个想法，5号位可以把这个7号位反着搁吗？重置一下。5号位，我7号位可以翻个个儿，不可以。但是这个可以这么搁。6号位我能这样子，等于是这个5号位是，我怎么觉得这个7号位的下边反着搁没有问题呢？稍微大一点是吗？我怎么感觉这个大小正合适？这个如果我能反着搁的话，相当于是可以给它送到上层。上层的话，这边可以搁一个中齿轮，这是为什么不让？这是我在翻5号位的这个东西。他说我要先搁5号位，怎么感觉这么奇怪？我怎么先给它翻过来呢？翻过来，现在是翻过来吗？现在是翻过来。5号位，我再搁你，搁不了，好吧？那搁不了的话，这个5号位可以放不了这个耶。我放这个是什么样子啊？这么我研究半天，我现在感觉上这两个东西就是没有东西，它主要是传导不上。6号位，我可以这么翻，然后想办法7号位放一个大的，这个为什么摆不上？我有点不太明白。这个摆上了，刚才为什么摆不上？是因为我在查看下层，所以是摆不上吗？这个操作就让我莫名其妙的。是我考虑的方向错了，还是？这么着一个转法，但是感觉有点怪。6号位如果弄简单的呢？7号位改成这样子，4号位改成这个，7号位改这个，这下面是什么样子？4号位这么改。这个1号位可以安这个吗？
四号位的这个东西是太小，就是说我这边怎么，这边是我放什么都连不上，这个东西我只能，我放这个东西是没有用的，因为这边我已经放了一个是最大的一个东西，最大号的东西这边也够不到，就等于是这个东西一定是一个中齿轮，但是它要在下层。七号位的下层是不对的，七号位的话是相当于是要给六号先拿走，这个吗？七号位换成一个这个，这是连到的。这个七号位如果我换这个东西的话，等于是上成这个样子。然后这个六号位我可以这么连上吗？这个可以连上。等于这个如果这么连上的话，我需要想办法把这个动起来，那就是五号位换这个，这么翻转一下。但是这个又动不了了。这个三号位我可以，我知道了。三号位我放这个，给它翻着放。然后这个怎么转呢？五号又随便，这是怎么转起来的？哦，这边的这个，它下边那个小的齿轮是可以跟这个距离是，我觉得怎么说呢？是。用了好久时间才解谜出来，但我觉得这个主要问题是我信息不足，也不算是信息不足，就是这个游戏它就是给弄的你其实很，如果你是在现实世界里，或者说一些专门的那种解谜游戏中，你比如说你拿起一个东西，你可以去调查它，我觉得你随便看两眼，这种谜题就很快就解开了。哦，已经完了，好吧。但是刚才我花了那么长时间，主要就是它的，我觉得是表现的不太好，很难，或者说我的直接是转化嘛，我是比较直观的来去获取信息的这么一种思维，可能我的这类似于是叫什么抽象的一个思考能力，可能还不是很强，我猜可能是这么一个样子。如果能直观的去看的话，应该是。倒是给了好多原石，可能会更容易解谜一些。为什么要找你对话？什么情况？没有理解。为什么还要拼接？我们刚才是在做什么？所以这个才是叫真正的这个什么横动械化嘛？我们之前在干什么？等于是下边是山，上面是星空，那就是火，这俩倒是连上了。啊，这么转，然后这个是放的是哪个？是这个吗？这么转，这俩是连着的，这个是可以这么连上吗？就等于是这个是最左边。然后是这个，这为什么老翻到很奇怪的位置？又来了，这是连起来的。上边的话，我觉得中间可能信息更多点。这是有一个这个条纹的东西，等时候找一个有条纹的，好像是这个样子的。哇，这倒是运气不错。这边有条纹，这还有个太阳。这样翻一下，这好像连上了。
这不是太阳，这是云彩。一号呢？好像不太对，这好像对了。哦，对了。乐于用剑说服。这等于是把我看他那个什么横动线画那个图标，好像是拼图的那个东西算进了陈哥湖里。摆设。我不明白的是，我们之前弄齿轮究竟是在做什么？这个是已完成。这个里边的画为什么没有？图标是一个空板子，我们刚才在我的物品栏里看那个东西，我怎么看是有一个拼图的那个东西。不太清楚，这样这个任务应该算是完成了。完成了，咱看一下这个最后的宝藏。嗯，我其实我现在比较好奇，我这个标记是相当于是跟我其他的地图的标记是共用的。这个金苹果群岛如果它消失后，我的这个标记数目会再给我还回来吗？哦，又见到那对史莱姆了，这要去哪儿？这么走？哦，来たか。俺はてっきり。お前たちはなんちゃらの翼で毎日島々を飛び回っていて。我们有翅膀吗？他说的是风之翼。水に浸かったお肉丸のことなんざ、とっくに忘れかけているのかと思っていた。だからこうやってお前のことを思い出したじゃないか。ところで、この前手伝ってほしいって言ってたよな。どんなことだ？別に大したことではないんだが。この前、体のかけらを見つけてくれただろう？なんというか、願いが叶ったせいなのか、はたまた、俺を喋らせていたこの怪奇の力が弱ってきたせいなのか。最近、意識がはっきりしなくて、眠ってしまうことが増えてきたんだ。なるほど。なんちゃらの機械ってやつのおかげで、俺はお前のウェーブボートに慣れて、言葉も話せるようになった。え、それじゃあ機械の影響がなくなったらお肉丸は話せなくなるってことか？なんとかしないと。気にするなパイモン。こうしてお前たちと話せることができたんだから、俺はもう満足だ。いや、思えば船でありながら。お前たちと気持ちよく話せていたなんて、もはや幻の夢みたいなもんさ。だが、最後に頼みたいことがあるんだ。この前、体が見つかったら、この海域でお前たちを乗せてやると約束したが、体はとうにバラバラだった。宝もほとんど持っていかれて、価値のあるものは残っていなかった。だが今回は、大海賊船の名に誓って、必ず立派な宝物を見つけると約束しよう。騙されたと思って、俺についてきてくれないか。お肉丸は、もうすぐ話せなくなるかもしれないからな。それに、お宝があるらしいぞ。行ってみようぜ。じゃあ、早速出発しよう。よし、それじゃあ船に乗ってくれ。
蓬上大肉丸，这个为什么读起来这么奇怪？我们开出去十米就被。为什么画面看着这么奇怪？海面に明かりが現れた。それは稲妻の明かりだ。久しぶりに見たな。このまま明かりに沿って進もう。まるで並んだ魚島のようだな。夜の漁船みたいで、西来島の港に戻った気分だ。海賊とはいえ、毎日が冒険というわけではなかった。何もない時は左衛門の兄貴が漁に付き合ってくれたのさ。やつは槍で魚を取ったもんだが、一度もしくじったことはなかった。この前感じたんだが、あの漁獲、お前が持っているだろう。懐かしい。やつもきっとまだ海で己の夢を追っているのだろうな。我倒是没有读那个武器的背景故事，原来是跟这个大肉丸是有关系。そうだ、お前たちに伝えたいことが2つある。1つ目だが、実は自分の名前をずいぶん前に思い出したんだ。わあ、鬼熊じゃなくて船さん、本当の名前は船さんだな。浅瀬神社の巫女は俺に古関丸と名付けた。俺の仲間たちはほとんど古関村出身だったから、無事に仲間を故郷に返してほしいってな。古関丸か。お肉丸の方が好きだけど、古関丸もいい名前だな。ただ俺はあいつらの期待を裏切ってしまった。俺がもっと頑丈だったら雷を乗り越え、あいつらと共に古関村まで無事に帰ってこられたかもしれないのに。就等于是他是从前来神社出来的，跟琴子有关。这个是那个大什么海贼王还是什么什么东西的一个海盗船。现在这段剧情我就是直接顺着灯走吗？还是说这些地方有东西？好像是没有。我们现在跑到哪儿来了？巻き込んでしまった。我只是我很好奇，这个打雷会打到丘丘人吗？そうだ。これは大海賊、魔鋼同盟州配下の大海賊船古関丸だぞ。西来の木は俺の筋骨。浅瀬の巫女が俺に名を与えたのだ。海を十数年航海してきたが、一度も仲間を見捨てたことはない。たとえ強者と戦うことになっても、くじけたり後悔したこともない。これしきの雷、楽勝で乗り切ってみせるぞ。这些人我感觉也没有什么必要去打，这边好像 miss 了。这是什么岛？对话。哦，
好像要下船才能对话。危なかった。撃沈されるところだったし。这边，这是费希尔那个岛。さすが古石丸だ。すごいぞ。喋る船は所詮船さ。この雷を乗り切るには、旅人の卓越した操縦技術が欠かせなかった。遠慮しておく。さっきの雷はおそらく俺の影響を受けたんだろう。この海域の環境も不安定になってきたな。でもちょうどいい。旅人、パイモン、宝は上にあるぞ。俺、ここは初めてお宝を探してた場所じゃないか。この上に古石丸の半分があったんだぞ。今回はきっと宝があるさ。何しろこれは大海賊船の直感ってやつだ。そうか。ところでこの前2つのことを伝えるって言ってたよな。一つは自分の名前だろ。もう一つは何だ。你之前有说是两件事吗？もう忘れていると思ったが、残りはお前たちが戻ってから話そう。我反正是已经忘了。古石丸が言ってたお宝は、あの真っ二つになった船体の近くにあるはずだ。探しに行こうぜ。这个岛的周围有什么风场之类的吗？还是要让我爬上去？伊萨，我天哪，我没想这么爬呀，这是什么？这个地儿我觉得不太好爬。这边画了蔓藤的意思是这个地儿好爬。風の赴くままに。这个地儿也不好爬。風の流れる方へ。せい。又一个陈歌湖，所以这是他原来的样子。穿越风雷之魂。别告诉我那个他已经失去意识了。想的差不多，已经坚持不住失去意识了，然后我再猜他那个意识被转移到了那个模型上来。真的是连那个模型船都没有对话吗？这能按我入手的时间顺序来排吗？这边这么多东西，我上哪儿去找？天哪！
等于是这么看，我可能想的是太美好了，这个他的意识现在是还寄宿到这个物品上，可能是没有这么美好，就直接是变成了小字儿。海上的人们从来不亲口说出离别，好吧。这样整个这应该是 2.8 版本的可里岛或者说是金苹果群岛应该是都已经差不多了。记得之前好像可里是正好是过生日，他那个生日邮件上还问题还在那儿提到说好像是跟爱丽丝出去旅游了还是什么。我倒是非常在意就是他是能有更多关于爱丽丝的一些情报，但是好像是没有。你还在这打喷嚏吗？哇、哦！我们人呢？天哪！やっぱり猫。这个是。还是不明白。可以，这样还有什么别的没有做的吗？看一下系统成就。这个好像是 1.6 出可里岛的时候就有一个成就，尤其是就没有玩过联机，所以说是之前好像是在做那个也不太清楚，是联机的那个活动的时候是获得的。邮件的话都是一些活动结束提醒，好像也没有角色的生日邮件。这应该是 2.8 版本应该就是差不多到尾声了。祈愿的话呢，说实话我不太想抽，因为这边云锦虽然说是对我有些帮助，但是它主要也不算对我有帮助，就是它算是不差的一个辅助型角色，就是至少它的价值吧，我现在抽了即使用不到之后也是 会有价值。但是一个问题就是这其他的这两个人我是一点用都没有了，而且是现在是 3.0 的预告已经出来，至少是后面的东西是会，我就是不想是抽太多。我唯一可能会抽的可能是这个武器的这个弓，应该是之前好像有提过，就是我没有仔细的算过，但是至少这把弓的它的被动技能是对冰冻的，对关羽如果是打纯冰冻，应该是我的循环上基本上是不怎么去设立去蓄那个蓄力的射击的。它的东西至少我会一直有用，就是被动是我是可以一直有收益。我虽然说有关羽的那个五星的武器，但是基本上如果我打蓄力的话，冰冻的话，我不蓄力，基本上它就是一个纯攻击力加一个攻击力，好像只有这个，别的这些东西应该是全都发动不了的。稍微的看一下吧，这边我看了一下，这什么？不是这么着，这是异形，这是起源。这边我的历史记录应该是二页三页，我就是之前这个没有抽多少，所以说我应该不是，如果说提前出了五星武器那其实是我赚了，如果没有出的话也其实无所谓。我至少我抽一个十发，就是我看一下如果运气很好把这把弓出出来，三四五六七八，好吧，这个也是没有说是说歪了一个别的东西，这个之后是这就是一个应该是概率 up 的一个东西，所以说就无所谓了，这个就这个样子了。其实感觉上应该也不是说现在我特别缺这个东西，所以说理论上感觉上如果你没有五星武器的话，这把武器应该是
我能看它的属性吗？这边好像看不了属性，应该是这个吧？好像费希尔的那个东西 叫什么？是另外一个名字。费希尔那个弓应该是特别没有用，这个应该是你好像是你在场下它给你一个攻击的伤害的一个 buff， 在场上它会你驻场时间太长会消失，还是受伤会消失还是什么？总之是我的理解就是打冰冻应该会更好一些。但好像冰冻伤害最高可能是夜兰那个弓，之前我也是尝试抽过，结果是没有抽到。现在还是我这个兜里还有这个相当于是副产品的。不过也就这样的，我估计我就不抽了，因为现在是情况是 3.0 的版本，应该是有新的草元素会出来，所以说肯定是会，即使是没有什么太大作用，也是会随便的抽一抽。所以说现在我就不玩命的抽了。这边这个主要是其他武器真的是一点用都没有，所以说也是没有什么。这边的话我记得好像我抽的第一个武器是克勤，不对，是奇奇。对，我这个号的应该是我的小号应该是第一个是克勤，然后这个号应该是第一个武器是奇奇。我忘记奇奇是在这个长柱就出了，还是到当时我在抽这个，我记得当时是可莉，忘记了。总之是这个，然后我好像这边的这个五星这个常驻起源我记得话出了一个剑，然后出了另外一个角色是迪卢克，我忘记的是在这个章出的还是在这个这个角色的起源还是在常驻起源。总之我是只抽到过两个五星，之后我就一直没有抽过。这边是有很多的这个什么东西相遇之源也是很多，我估计我就还是不抽攒着。我觉得这次算是攒值了吧，因为我是发现就是没有什么用。我一直的想法就是角色游戏有了大更新之后，到时候它的这个常驻起源，因为我发现常驻起源真的是没有用。但是由于是你这个相遇之愿也是白给的，我是没有抽。现在的话应该是我记得当时官方说的是 3.0 版本的一个草系的五星角色，到了 3.1 版本会加到这个常驻里边来，我估计到时候可能会抽一抽。这总之是我现在之后这个祈愿的一个我抽奖的一个情况吧，总之是这么跟大家解释一下。那这个东西是原来有吗？怎么感觉没有见过。OK， 总之废话就这个样了。不出意外的话呢，这应该是 2.8 版本的全部活动内容，应该就是都已经录完了。之后的话，我们应该是直接 3.0 版本见。这样也是相当习惯，我们之后见。